你上午没吃饭吗？你吃鸡蛋糕？上午做饭做的太少了，你要做烧肉嘞，他给你蒸着吃；你要做多肉，他不吃。你别吃面包，我给你拿八宝粥喝。中啊！叫我个肉。叫，我打开哈。啊，咱这个呢是王老吉的粗粮王八宝粥，也是无蔗糖的。你愿意喝不喝？啊？热回了。热回来你喝是吧？我给你打开这个，你热回来，好，来给你喝吧哈。哎呦，看这里边都是粗粮。它这个盅也不是多甜。是，它这不是那种齁甜，就2、3分的甜度，喝出来有那种粗粮的香味儿。这怪方便，还吃那熬了。那粗粮熬的话属于不方便，现在这拿来都喝，可得劲。是的，熬粗粮比较麻烦，提前好几个小时再泡，对吧？咱这时候吃的比较方便，每罐的是320克的，然后价格也非常合适，它有6罐的，有12罐的。天热了不想做饭了，或者不想吃饭，来罐一喝也非常方便。特别现在的天气热了，拿几罐往冰箱一搁，饿了来一罐，冰凉凉的也很舒服的。